哎，我跟您说，甭管您是丰田的铁粉还是路人黑，今儿聊这事儿，您都得给我竖起耳朵听。丰田那帮理工老学究憋了个大招，直接把整个新能源圈子的饭碗都给端了，您信不信？固态电池这东西以前那都是 PPT 里的神仙，实验室里的宝贝，谁家敢说我行了？现在丰田拍着胸脯说，哥们儿成了，而且马上就上量产车。您琢磨琢磨，这玩意儿装上车什么概念？续航干到1000公里。这续航，您开个电车出门都不用看导航上的续航里程了，直接导航上找您亲戚家得了，爱开多远开多远。充电桩那是啥玩意儿？但这还只是开胃小菜，好戏在后头呢。多少年开电车，咱不就图个省油钱？结果天天被仨问题当祖宗供着。续航焦虑，出门得带俩充电宝，生怕半路撂挑子，充电慢，上个厕所的功夫电还没充满呢，耽误事儿。电池贵，车子买下来一半钱都花在那块大板砖上了。现在丰田这固态电池一梭子把这仨 bug 全给突突了。我给您描述一下，您早上在洛杉矶啃着面包启程，一路开到拉斯维加斯，跟玩似的。等真馋了，想找地儿吃饭充电，好嘞，插上枪，买杯咖啡，上个洗手间的功夫，呵，电量直接从10%干到80%，10分钟。您没听错，是10分钟，不是半小时。1小时够您买杯星巴克，再跟店员聊会儿天的。他们这第一代固态电池，官方说 WLTP 标准能跑1000公里，内行告诉我能量密度能干到每公斤450到500瓦时，啥概念？就是这电池又轻又能装，跟个能量压缩饼干似的，而且特结实，充2000次循环，容量还能保持90%以上。车开报废了，电池可能还跟新的一样。您以为这就完了？格局小了。丰田说了，这只是第一代，他们下一代固态电池目标续航直接干到1200公里。我的天爷！这意味着啥？意味着以后电车加油不是充电快的跟喝凉水似的。传统油车最后那点老子续航长加油快的傲娇当场就得给跪下，消费者还有啥理由不换电车？但是丰田这帮老狐狸不打算把这么牛逼的技术随便塞一辆普通的纯电卡罗拉里，那太掉价了。他们准备把这块镇宅之宝装在下一代雷克萨斯 LFA 上。没错，就是那个当年靠微飞凌发动机封神，一车难求，贵得让土豪都肉疼的 LFA， 这回它要复活，而且是纯电动的。前几天在古德伍德速度节，那家伙开起来跟幽灵似的，悄没声的就把一圈圈看傻了的观众给超了。你说这么个猛兽，再配上丰田的固态电池，那不得是陆地飞行器的究极形态？这已经不是简单的造车了，这是要直接给未来立规矩啊！所以说，丰田这一出手可不是简单的多一款电动车，这是要当新能源江湖的扫地僧，告诉所有人什么叫真功夫，等着瞧，好戏还在后头呢。老实说，理由非常简单，固态电池用在超跑上可比用在普通家用车上合理多了。传统的锂电池如果想要超长续航，就必须装一个巨大的电池包，但电池包越大，车身就越重，而车越重，加速、刹车和转向时消耗的能量就越多。这就是现代电动超跑面临的尴尬悖论。如今许多高性能纯电车虽然动力强得吓人，但自重却堪比一台大型 SUV 电机的响应。虽然是零延迟，动力输出也极其庞大，加速过程甚至快到有些狂暴，但多出来的几百公斤电池重担却让车辆很难提供驾驶者真正想要的灵敏与操控感。一台车0-100加速可能只需要几秒，但这并不代表它在过弯时依然能让人血脉扩张。而固态电池彻底改变了这个公式，因为它能在更小更轻的体积里装下更多的能量。正如我们之前提到的，这种电池的能量密度甚至能达到每公斤500瓦时。通常大家一听到固态电池，第一反应都是续航更长了，但对于雷克萨斯 LFA 来说，更关键的优势其实是更轻的重量。一个体积更小，重量更轻，同时还能保证不错续航的电池包能让车加速更快，刹车更狠，过弯更轻松，还能减少轮胎磨损。雷克萨斯完全没必要为了吹嘘一个1000公里续航去造一台超过2吨重的纯电怪兽，相反，他们可以利用这项技术打造出市场上梦寐以求的轻量化纯电超跑。另外，雷克萨斯也明确表示，他们不想把这台车做成某种假油车。有些车企喜欢在电动车里加上假模拟发动机声浪、模拟变速箱和人工换挡杆，但 LFA 项目的负责人认为，如果太刻意的去模仿油车，买家反而会觉得这台电动车很假。因此，雷克萨斯的选择是消除不必要的噪音，控制震动，把电机、传动系统以及车辆运动本身产生的声音真实的呈现出来，这其实是个挺冒险的决定。虽然假的声浪和模拟换挡不会让车开得更快，但它们能带来情绪价值，哪怕大家心里清楚那是软件合成的声音，也依然玩得不亦乐乎。而丰田走了一条截然相反的路，他们想向用户证明电动车根本不需要假装成油车，也一样能让人兴奋。
电机的优点就是及时线性的动力响应，这是内燃机很难复制的。雷克萨斯现在的挑战就是如何把这种精准、安静和急速响应转化为一种全新的驾驶激情。但在我们高呼胜利之前，有一个尴尬的事实不得不提，丰田在固态电池这件事上画饼画得太多次了。早在2014年，丰田的研究人员就声称高性能固态电池能在2020年投入市场。到了2017年，公司又说正在研发生产技术，准备在2020年代初期实现商业化。后来丰田确实展示过原型车，但2020年过去了，展厅里一辆搭载固态电池的车都没出现，这个时间表就这么一路推迟。先是2020年，接着是2023年，再到2025年、2026年，最后变成了2027或2028年左右。丰田甚至一度表示，第一款搭载该技术的车型会是混动车，而不是纯电车，但这个计划最终也没能按预期走向量产。所以到底是什么一直在拖丰田的后腿？答案并不是固态电池行不通，它们绝对能储存电能，并为车辆提供动力。真正的难题在于它们无法稳定的保持足够长的寿命，无法保证足够的可靠性，而且成本高到根本无法大规模量产。在现在的锂电池里，液态电解质可以流动，能包裹住电极材料并填满它们微小的缝隙，但在固态电池中，固态颗粒之间必须保持紧密的直接接触，每次电池充放电时，这些材料就会热胀冷缩，这就容易产生微小的缝隙，导致部分接触面剥离，电阻增大，电池性能也就开始急剧衰减。这就是为什么一种电池电芯能在实验室里跑出惊人的数据，但到了现实中，充放电几百上千次就罢工了。电动车不能只在提车第一天能跑1000公里，它必须在经历了多年的快充暴躁加速、严寒酷暑以及几万公里路面颠簸后，依然能保持合理的续航。就在丰田试图证明这次我们真的准备好了的时候，另外两个对手正从两个截然不同的方向给丰田施加压力。首先看看中国，中国一直在电池创新领域处于领跑地位，而比亚迪在固态电池上采取了完全不同的策略。当丰田凭借1000公里续航和10分钟快充占据各大头条时，比亚迪却把精力放在了一个没那么打眼，但可能最终决定胜负的工程难题上。怎么才能让电池在经历了几千次充放电循环后不开裂、不脱落、不衰减？过去2年里，比亚迪在硫化物固态电池技术上砸了重金，第一代的目标能量密度在每公斤400瓦时左右，并计划在不久的将来冲到每公斤500瓦时。比亚迪表示，搭载该技术的电动车在 NDC 工况下，单次充满电的续航可以达到惊人的500到近600英里，约800到960公里。更重要的是，这项技术支持超级快充，据测试，大约12分钟就能补充多达400英里的续航。就在最近，比亚迪还申请了一项全新的组合固态电解质膜专利，也就是介于正极和负极之间的那一层结构。这种结构将不同尺寸的无机电解质颗粒与含有锂盐的聚合物纤维网结合在一起。这些聚合物纤维能部分包裹无机颗粒的表面，既提升了离子导电率，又增强了电解质层的机械强度。这一点至关重要，因为固态电池坏掉从来不是因为装不下电，真正的难题在于里面的材料在反复充放电膨胀收缩时会发生什么？几百次循环之后，内部就会产生微小裂纹，固态接触面开始分离，电阻升高，容量暴跌。如果一辆车几年后性能就大打折扣，那第一天能跑1000公里又有什么意义呢？比亚迪也坦诚，保持固界面的稳定性以及防止锂之晶生成仍然是2大核心挑战。所谓之晶，就是像树枝一样穿透电解质的微小锂结晶，它们可能会导致电池短路或寿命缩减。比亚迪敢于公开谈论这些问题，说明他们不只是在宣传理想状态下的数据，而是在正面攻克拖累固态电池多年的致命弱点。比亚迪的目标是在2027年进行小批量试生产，这与其他几家中国电池厂商预计将固态电池装车的节点基本一致。尽管前景光明，比亚迪依然保持着谨慎。一些高管表示，从短期来看，第2代刀片电池一种低成本的磷酸铁锂技术在成本和整体经济性上依然占据优势。而早期的固态电池成本昂贵，在扩大生产规模方面将面临巨大挑战。但即便如此，考虑到比亚迪在电池行业的领头羊地位，固态技术已经被视为其维持全球电动车市场主导地位，并与宁德时代、丰田和三星 SDI 等巨头正面较量的关键棋子。如果说比亚迪是在材料层面破局，那么另一家公司 Factorial 的做法则更加直接，他们直接把固态电池装进真车里，让这项
技术在公路上用实力说话。Factorio 是一家总部位于美国的电池公司，背靠斯特兰蒂斯 Stellantis、梅赛德斯、奔驰、现代和起亚等巨头，他们没有只停留在公布专利或炫耀实验室数据上，而是直接与 Stellantis 合作，将固态电池装进了一台道奇 Charger Daytona 里。这可是一台笨重的大马力电动肌肉车，设计之初就压根没考虑过什么能耗效率，而这恰恰是这场测试最有趣的地方。如果一块固态电池能让笨重的道奇 Charger 都跑出惊人的续航，那要是装在更小的轿车或更轻的跨界车上，效果岂不是更起飞？据报道 Factorio 的电池能量密度约为每公斤375瓦时，比目前许多电动车使用的3元锂电池高出约 35%到 40%。 据称它能在18分钟内从 15% 冲到 90%， 并且能在零下30摄氏度到45摄氏度的宽温区内正常工作。不过这里有个关键细节需要澄清， Stellantis 并没有透露道奇这台车电池包的精确容量，也没有明确证实其续航能超过1000公里。这个数字主要是根据 Factorio 电池的能量密度以及此前在梅赛德斯奔驰 EQS 上的测试结果推算出来的。据悉，当时的奔驰测试车跑了大约750英里，1200多公里，而且表显还剩约85英里的续航。如果这些数据能准确反映电池包的实力，那它的潜在总续航甚至可能超过1300公里。这么一看，道奇 Charger 实现1000公里以上的续航似乎也就没那么遥不可及了。但是续航并不是 Stellantis 测试的核心，真正的考验在于这块电池在真实路况下到底能经受住多少次充放电循环。固态电池之所以失败，不是因为不能工作，而是因为太多设计衰减的太快了。在实验室里，电池可以刷出惊人的成绩，但一上路它就要面对无休止的震动、剧烈的温差、猛烈加速、频繁快充以及成千上万次的循环考验。如果这些电池能在数千次循环后依然保持健康容量，并且能以合理的成本生产出来，那么 Factorio 完全有可能赶在丰田把1000公里许诺变成量产车之前，率先将固态电池推向市场。如果那一天真的到来，丰田恐怕就再也推迟不起了。